哥啊，你知道吗？据说西塘每年这个时候都会举行一场盛大的花神节。哦，花神节，那是什么样的节日啊？据说花神节是为了庆祝春天的到来和感谢花神赐予的美好时光，届时会有花神巡游、水上漫步之类的各种好玩的活动呢。哇，那我们一定要去参加这个花神节，去看看那传说中的12花神到底怎么样的。总是要和喜欢的人来一趟西塘吧，准备2天1晚走进水墨画。你一句春不晚，我就到了真江南。这夏日的悠闲呀，应该属于江南。每次来到这里，我的理想都变得非常简单。那蓦然回首，你在渡船口的浪漫，让你梦断魂牵。杯垫、笔记本还有杂志，要穿汉服走一次烟雨长廊。我竟然还发现了西塘的门票，相信你一定会爱上西塘。要吃一次梦华录里的江南果子，来个特色小馄饨和烧麦尝尝。时间改变了西塘在我记忆中的模样，更加繁华，充满希望。但我知道，这依旧是我回忆中的那个地方，因为真的很熟悉。时间无法停留，我只能用这样的方式记录。虽然变化万千，但我知道，这儿还是记忆中的西塘。划船摇橹，青瓦黛墙，木质的船桨划开深巷里的旧时光。游客和原住民一起在春日的暖阳中徜徉。
Cuckoo.